杨一瓜，杨一瓜，抓早了吗？给你伙伴喊去找蘑菇去。哦，好，要得。落了个，走了嘛，你先。差不多了吧？走啊！来，再最后2个。走个哥，再切几颗豆山上去。我喝牙螺王。来一锅上装点盐巴，那些就麻黄熬的。那我上再品点哈。好久没发送了嘛，麻黄点，这个是。娃儿现在有蘑菇了哦。阿爸，我得些蘑菇了，你看好大的多，对。刚刚我都给他抬转去了。对，你看安逸得很哦，安逸得很。就是。开张了，开张了！我也终于开张了。你看好多只木耳啊！哎呦，牛儿的是，算了，放过它的了。哦，那里有朵，这有朵蘑菇，好远我就看着了的。你看哈，这儿灵芝都有，但人家要都不要丢在地下，这种灵芝，你看。哎，可惜了。阿伯，一干干的，一个装里头好多啊！你看哈，阿伯，吃都吃不动啊。好安逸啊个。好安逸，知道阿伯，说，你看哈。哦，这儿子知道有干干蘑菇。阿伯，当爹的到火车走过来，你看知道啊？它这个毛衣，哦，这还找到我了，终于看出2个，这个哎，是给10的这么大个，你来看，看这个给上10吧？哎，这不是，不是，这个不是的，这个吃不得，有点烙人那种。对，这么大2朵，很安逸，来。这次终于开张2朵了，呆呆了。啊，这都有2朵。一朵吧，伢哥。哎，你下一看这不是一朵啊？哦，这还藏得有多。刚好找着他一家呢，对，他也娘娘母母的，他爹、他妈、他儿子这3个，这我们小先给他儿子吹的。这他儿子媳妇就吹了。哦，当真是上面，可能是吹过，人家没看着吧，给他吹起。哎呦，孙女都给人家吹起，必须要给你曝光掉。对，你看这么小的，这个都举不起来，这么大一点的。这都有点大了。你看，好安逸啊！这里还有个的。五光一秋天，
天落水，鸟吃虫，鸡又飞。心血为冠，心为盖。茶叶或粗浅，滋味乃春天。明前夕，菜上须。公平传烂漫。不荒一秋天，不老一株茶。哦，拉球下起车这时候出去。心血为要得了，你反正别那个爸爸的活。对，下边个，下边茶叶或粗浅，滋味乃春天。明前夕，菜上须。走了，姐姐，我带你去逛我家的动物园去了。今天不去逛菜园走啊？今天不去了，走，我带你们去按鸡。抓了，我说。啊，逮了！这么大2个人逮不住呀？哎，小姐要哪个？这个得啊。我晓得很那个。够了，就这几个人。小鸡炖蘑菇了，嘎。啊，这种炖出来才香啊。那个我拿过。吃虫，鸡又飞。心血为冠，心力为盖。茶叶或粗浅，滋味乃春天。明前夕，菜上须。公平传烂漫。起锅烧油，肥板子油，鸡油。樟木子，草果。煮这个小鸡炖蘑菇一定要放几瓣蒜，你们晓得为什么不？副海椒，再撒小点点毛毛盐。明前夕，菜上须。明前夕，菜上须。公平传烂漫。来吃饭了，家人们。不荒一秋天，一株茶。我点给你养猫，要毛啊！毛鱼的，鸟毛鱼。哎，很那个啊。来采访一下我们这个小粉丝，好不好吃啊？
洋芋锅做的饭香不香？香真的香吗？假的香？香，小朋友是不会骗人的哈。我吃了，下次我还来哈。对，天天来好不好？我提前打电话，你多煮点饭。哎，好厉害！小粉丝再来吧。我要冒雨。哦，你要冒雨是吧？是这儿孙子粘都粘不起来嘛。汤勺的，你不讲，你看我们是亲戚就捏起来，你看哈。人家孙孙都捏起去。你那个重孙到这你粘吃了呢，啊，这个不出来了蘑菇的。